新冠又卷土重来，最近很多人出现喉咙干、发热、全身痛、干咳大半个月，以为是流感，结果查下来发现是新冠。就连前几天陈奕迅发表声明，因为确诊新冠，3场演唱会都延期了。很多人都以为新冠是过去式，其实新冠从开始到现在，它一直都在。从中国疾控中心最新发布的数据显示，门诊有流感样症状的病人中，结果发现新冠的阳性率高达 16.2%。新冠和流感的症状确实比较相似，比如发热、头痛、喉咙痛、全身肌肉痛，但是新冠更容易让味觉、嗅觉丧失，流感几乎是没有这种症状，所以可以通过这个来区别。如果出现嗅觉丧失，赶紧测一下是不是新冠。按照新冠的发病规律，目前4到5月份是新冠的高峰期，大家也不用担心，大多数新冠只是轻症，一般扛一扛自己也能好。毕竟新冠从开始到现在还是没有特别有效的特效药，如果有发热的话，一般在3到5天内可以退掉，体温超过 38.5 再使用退烧药，像布洛芬对酰氨基酚。如果有咳嗽的话，7到10天以内也能缓解。如果是干咳，可以用右美沙芬或者喷托维林，用3到5天就可以了。如果咳痰比较多，那就不建议用止咳药，可以用祛痰的药物，像盐酸溴索、缩甲斯坦一类的药物。如果喉咙很痛，可以使用一些含片，像西地点含片、薄荷糖都是不错的选择。对于那些重症，就需要住院治疗。重症标准可以看一下这一张图片。除了用药之外，可以多吃雪梨、百合，清热润喉，多睡觉，不要熬夜，适当的开窗通风。病毒感染一般不需要用抗生素、头孢之类的，抗生素用多了伤身体，而且不治病。关注我，带你少走健康弯路。